华教运动工委会今天针对西门和国政城镇独中统考文凭的立场，在吉隆坡召开新闻发布会。华教运动工委会呢，今天就点出了两者之间的差别。那西门是用了 Mengik Dirafgan 城镇统考的字眼，而国政呢，则是使用了 Boleh Dipertimbangkan 可受考虑的字眼。那另外呢，西门则表明呢，独中生只要在 SPM 考获国文优等，就能作为进入国家高等学府的资格；而国政呢，则是表明呢，独中生只要在 SPM 考获国文优等，还有历史及格才可以受考虑的。华教运动工委会主席叶新田表示，和国政宣言相比，虽然西门城镇统考的立场是建立在统考文凭还需要经过当局评估以确定是否符合进入国立大学的入学门槛，但至少态度明确，反倒是国政缺少诚意。独中生不止报考大马教育文凭全科，还必须考获马来文科优等和历史科及格，现在更只是以考虑列入宣言，使得城镇统考文凭的一里路变成十万八千里。统考文凭持有者还要受有关公共高等教育机构的评估，这里面就免不了啊，好的之中也有一些这个缺点了。另外一方面，反观国政的可以考虑说辞呢，这是模棱两可，根本呢都没有接触到承认统考的正题。叶新田表示，董总和首相纳杜斯里纳吉曾在2013年闭门会议中，针对三个可选择方案达到共识。第一项是官方在城镇独中统考文凭上不附带任何条件，由大学当局自行决定独中生的入学资格。第二项是实施3年的过渡期，在执行独中生必须考获大马教育文凭、马来文优等政策的当儿，国家考试局或语文局将评估统考马来文科，随后再以统考的马来文科取代。第三则是设立马来文科特别试卷给统考生，而当时首相纳吉非常认同这项方案。叶新田认为，来届执政政府城镇统考的最理想状态就是实施第一项方案，不附带任何条件城镇统考。我们是没有附带任何条件，西门他是已经提出了马来文单科要优等，但是既然是承认了，又要到官方的国立大学跟公共机构又再去评估了，那个就变成是多此一举了，就而且也不是无条件了。另外，华教运动工委会副主席周寿汉则表明，独中统考已经在我国有42年历史，因此承认统考的程序和技术层面已经成熟。他认为，目前只有政治力量才能解决这个窘境。八度空间邓颖慧，吉隆坡报道。